来到园林大埔里运动公园旁的蜀葵园，五颜六色的蜀葵花相继绽放。蜀葵花有紫、红、白、黄等颜色，吸引民众前来拍照留念。色彩很多，又很鲜艳。紫千红啊，颜色很多，各种颜色都有啊。蜀葵花最高可达3公尺高，故有一丈红之称。原产地为中国大陆、欧洲及美国等地，花朵大且花期长。蜀葵花的花语代表单纯与平安。哎，园林呢，除了我们的蜀葵花可以看，我们还有很多的美食。我们有琉璃仙境，有百果山乐园，还有我们的成山步道。啊，从桃园、从新竹、从丰原过来的一些民众来这边赏花哈。啊，这个连续8年的一个蜀葵花田哦，让全国各地都知道园林最出名的地方就是蜀葵花田。彰化县长王惠美表示。除了蜀葵花，彰化还有黄花风铃木、木棉花以及二水的花旗木也都同时开花，邀请民众来彰化赏花游玩。欢迎大家来看看蜀葵花。新唐亚太电视叶习宏，台湾彰化采访报道。